T5 LED Tube 燈管直接替換舊 T5 熒光燈管。現場案例：舊 T5 燈盤包括有電子牛、傳統熒光燈管 T5 LED Tube。無需拆除，直接換成 LED Tube 燈管。舊 T5 熒光燈管配置電子牛。T5 LED Tube 玻璃燈管可直接替換傳統熒光燈管，無需拆除電子牛，直接替換輕鬆簡單。替換安裝 T5 LED Tube 光管慳電慳錢，更長的使用壽命。